112年回兰妇女绽放女力，卓越妇女热心妇女志工的表扬暨妇女才艺表演活动，7号是在吉安国小活动中心进行。而在母亲节的前夕，也表扬了13乡镇市模范婆媳以及卓越妇女和热心志工，在家庭和社团的地方所做出的贡献，也特别表达了谢意。温馨五月，花莲县妇女会结合13乡镇市妇女会，7日在吉安国小活动中心举办回兰妇女展现女力、卓越妇女热心妇女志工表扬暨妇女才艺表演活动，总计有26位模范婆媳或母女、33位热心基优妇女及61位各乡镇市妇女会终身奉献女力。受表扬妇女当中，还有35位是80岁以上长者。在母亲节的前夕，真为感谢大家安定每一个家，让我们的孩子都能够健康成长。成为社会国家的栋梁，而现在我们要安定自己，就是把自己顾好，健健康康，每一天活力活，每一天非常有活力，好不好啊？所以我们妇女会各乡镇开什么课，这位全力的支持，以及我们县妇女会要开什么课办什么活动，其实只要让妇女姐妹成长开心茁壮，这就是我们一起让整个花莲幸福健康最重要的。活动也由妇女姐妹展现才艺。社会处表示，在长者福利服务，12年花莲县共有348个老人照顾据点，除了成立花莲市吉安新秀、凤林、玉里、丰滨等6处托育资源中心，今年即将再增加光复亲子馆，希望能给予长辈及妇幼更多多元学习乐活空间，也将终身奉献精神影响更多人回馈社区。记者蒋邦彦前向报道。